就是你的不是了，怎见得是我的不是呢？你三番两次拦住我，是何道理？这个呀呀，自古道大路通天，过走过遍，难道是你能走得，我连站都站不得吗？是啊，难道我能走的他站都站不得吗？大姐，望你行过方便，让我过去。玉慈大哥，请。大姐，请。大姐，你为何撞了我一把？你肩背包裹，手拿雨伞，心中有死，慌里慌张，撞了我一把。我都未曾怪你，你倒怪起我来了。我撞了他一把。也未可知。大姐，那我二次再请。日子大哥，请。请。大姐，这到底是哪个撞了哪个？是你撞了我也好，是我撞了你也好，我来问你，你可想过去？我怎么不想过去？那你家住哪里？姓是名谁？与我讲的清楚明白，我就放你过去。你，
架住那里想往哪道而去，我本只在蓬莱村，千里迢迢来投说了，你我是一样的被苦了。只要大漠不嫌弃，我愿与你。怎样？不要耽误了我的功夫。哎呀呀，耽误了大哥的路程。来来来，我这想与你赔礼了。这想还礼。大哥，你前辈报国收纳雨伞，满说是一礼，就是十里八里也是算不得的。好，我就放下报国雨伞与你还礼。大姐，只想还礼了。有礼无礼，报过一伞，我是妻。哎呀，天色不早，我要收拾报过一伞上宫去了。我的报过一伞哪里去了？我的报过一伞哪里去了？我的报过一伞，我的报过一伞。大姐，你为何将我的报过一伞拿去了？哎，这包裹雨伞分明是我的，怎说是你的？这分明是我的，怎么说是你的？是我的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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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哈！荒郊野外，一男一女，拉拉扯扯，哎，成何体统？是我的。哎，莫非你们是夫妻吵架？哎呀，公公，你怎么不问青红皂白，信口乱说？我与这位大姐非亲非故，哪里来的什么夫妻？哪里爱人？为何争执起来呢？公公有所不知，我乃性怒之人，
方才我从上大路这位大姐拦住我的去路，二次我又从下大路这位大姐又拦住我的去路，于是我爱人争执起来，他与我赔礼，我与他还礼。他说我身为报国受那一三，满说是一礼，就是失礼不礼也是算不得的。我就放下了报国与三，与他还礼，不像他。与他怎样啊？他把我的报国与三拿去了。哦，公公啊，你说哪个有理呀？如此说来，还是你有理呀，公公。我有多么大的理，你有，你有啊，公公，你有芝麻那么大的理呀、啊？理大理小，总是我有理。哎，仙姑，你看哪一汉子说的倒也可怜，你就公公啊，休要听他一面之言。前三天，他从我家门前经过，要也同喜。今日乃在这阳光大道，他有叛变之意。公公，这包裹雨伞分明是我的，大哥他若不带我一路同行，那我就要我要休要管我，快去劝他。还是你无礼呀、啊？怎么说我无礼？前三天你打他家门前经过，要约同行，如今来到这阳关大道，你有叛变之意，岂不是你无礼？公公，我有叛变之礼。公公啊，这么说就不对了。既然邀约同心，你去问他，他把和睦与我为凭，我又把和睦与他为证。既然邀约同心，你把和睦与他为凭，他把和睦与你为证呐、啊？有凭有证。有凭有证。有何凭证？有何凭证呐、啊？那他把包裹雨伞与我为凭，我把波扇与他为证。你把包裹雨伞与他为凭，他把波扇与你为证。波扇？波扇在哪里呀？波扇在哪里呀？在他袖内。在你的袖内。在这边。哎呀，冤枉呐！在这荒郊野外，一不冤枉张三，二不冤枉李四，偏偏冤枉于你。我来问你，此事啊，是公活还是私休呢？公活怎说，私休怎讲？公活公活，板子难脱，把你押到游司衙门，打你四十大板。那四休呢？这四休，这四休嘛，你就与这位大姐结为夫妇，也就四休了吧？我看这位大姐确实不错，只生得平貌端正，但我又是一片诚心，我若与她结为夫妇，倒是一桩美事。只是我落得这般光景，我若与她结为夫妇，岂不连累于她一时受苦吗？还是找个借口回绝了吧。公公啊，叫我与这位大姐结为夫妇，倒也是的。公公，公公，只是这荒郊野外，我有智婚为媒之人，也是枉然。你看老汉偌大年纪，可能与你们智婚为媒？公公，一个人头上顶不得两顶纱帽，这智婚就不能为媒，为媒就不能智婚。这为媒么？大哥，你来看。哪像有一株槐荫树，就请他为媒，你看如何？槐荫树，他那是压木头，又怎能为媒？有了，大姐，
叫环叔我们倒也识得，只是一件。哪一件？我若上前高叫三声，环叔若开口讲话，我便与你结为夫妻。倘若他不开口，你我就各奔前程。酒请大过，上前呼唤。倘若叫他不应呢？不应，你懂你的阳光道，我懂我的独木桥。此话当真？哪个骗你？待我叫来。环叔，环叔，我与这位大姐结为夫妇，请你为媒，你开口讲话。公公，他可曾开口？未曾开口。公公，包的包裹还我。公公，来，包裹还他，包裹还你。再叫安生。欢迎叔，欢迎叔，我与这位大姐结为夫妇，请你为媒，你开口讲话。公公啊，你可曾听见？未曾听见。公公，哎，把这雨伞还我啊！来，雨伞还他。哎，公公，三身葬了两身，还有一身，包裹雨伞都交付于你。他若逃走，我就找你。来，雨伞还你。哎呀，包裹雨伞到手，我要上供去了。哎，三身交了两身，还有一身呢，公公。当真要叫？当真要叫？一定要叫！一定要叫！快去叫来！快去叫来！欢迎叔，欢迎叔，我与这位大姐结为夫妇，请你为媒，你开口讲话。曾图你足迹，大姐与我成婚配，怕的是到后来连累于你爱动手机。上无片花，我不管。
要赞你们几句呀、啊！哎，淮阴树下结鸾凤，夫妻恩爱乐融融。来年生个胖伢子。哎呀，公公，老韩我还要讨你们九三中啊，九三中。时候不早，老韩我要告辞了。宋公公，免说。多谢公公。不谢不谢。公公，走好。走好走好。再送公公。免送免送免送。像我那卖身王爷之上奉命协助董云一人，如今哪来的什么娘子？娘子，娘子，董郎，看你愁眉不展，莫非有什么为难之思么？娘子啊。满身之血的是无关亲一千年。
非敷衍，倒叫我有时欢喜有心酸，东升来无人念，这样的痴情话我从未听见，心中欢乐尽成双啊，我一路郎前并肩，夫妻恩爱同心爱老，只羡鸳不羡仙，手儿两字大那么好，妹妹黄豆怎会呀？黄豆哎，嘿嘿嘿，我拉怎会讲那么好？老婆问我要豆子那么好，我用火焰回答他，火焰哎，嘿嘿嘿，我拉回答他那么好。了银钱没办法那么哈，去到火焰办火啥，去到火焰嘞，嘿嘿嘿，火哈办火啥那么哈。转回家那么好，妻子山前大门啊，妻子山前嘿嘿嘿，我把大门那怎么喊？小老王，哎，干来着？干来着？进来，进来啥？哎，嘿，小老王啊，线上可卖点啥？啊，紧缩啊，线上嘛，就是线上，怎么是紧缩啊？又不是我讲的，是人家讲的嘛。我把线上拿去卖，人家都说王小楼啊，你手里拿的可是钱流的绳索哦。哎呦，那是人家缺不你的嘛，你到底卖了没有？到底卖掉着。卖啥的钱呢？钱还不是钱。我问你卖了多少钱？卖了那么多的钱哎。拿来哦。你讲的是卖海的钱吧？你的海做的不好，我上街头跑到下街头，下街头又跑到上街头，姐，都没有一个人买，我把它放在王老二酒店里了，明天去拿钱。要死的鬼爷，你一定把卖海的钱拿去换酒，回来吧。没有，我不信，过来，我问问。哎呦，你过来噻。
呀，就要往外吹一口气，就照着。哎呦，一股酒气熏人呢。你呀，哎，你好像你没有喝酒。哎，老婆，今天我在街上看见一个人担了一担酒糟过身，我就伸手抓了一把起了。老婆，这不是酒气，是糟气。我不跟你鬼扯哟，把钱拿来。那还有钱？哎，老婆，来来来，你坐下，你坐下，你坐下。老婆，今天我在街上遇上了一件奇事。没奇事啊？我把现场卖掉以后啊，看到一大些人都在围着，我就扒开往里一看呐、嘿，有四根棍子顶着一块板。那是一张桌子。对，是一张桌子，桌子中间还有一个碗。是个碗吧？不错不错不错，是一个碗，碗里呀有三个骨头，骨头方方，都有碗。要死你鬼爷，你在外面要赌钱了吧？没有，没有赌钱、没有赌钱。老婆，我看到赌钱，我拔腿就跑，那些人一把把我抓住，抓住我也不抖。哎，那个女老三讲，王小龙啊，你今天不抖钱，一定是怕老。老莫斯啊，怕老婆我怎么说？就是老莫斯，老鼠，怕老鼠。我不管你摸东西，把钱拿来。哦，那还有豆子呢。豆子，豆子有啊，我买的是好豆子，是金沙豆子。买来着。买来着。放在哪里上？放在外头。啊？哎呦，要死你鬼爷！你把豆子放到门外头，要是被人家拿去着，我看你拿么东西过年喽？我就把它拉进来。哎哎，老婆，老婆，老婆，你歇一下子啊。我去拿，我去拿啊！你快点哦！快点！哎，老婆，我把豆子送到三叔公家里去磨去啊！哎，姐，这家里呀，现成的磨子送农家，这算么花钱？哎呀，你这个奶奶呀，真不会过日子！送到三叔公家里去磨，来，一生工，二生产，这些你都算计不到。你呀，你看你这个样。就想占小便宜。嘿，常言道，吃不穷，穿不穷，算计不到一世穷嘛。好，你不去拿，我去背。啊？哎呦，什么东西啊？废掉着。什么东西废掉着？豆子，豆子废掉着。豆子废掉着。伸手带你摸一把那么大，不是豆子是花沙，不是豆子哎，嘿嘿嘿嘿呼哈，是黄沙那么大。气得我两手都发麻那么大，小鹿躲在桌底下，桌底下。叫你呀，买线上买黄豆干来磨豆腐过年，哪个啊就能买了许多的黄沙干来啥？耶，怪事！我明明买的是一袋黄豆放在门外的，一定是哪个碉堡掉去了，我去追报去了啊！哎呦，你回来呀！你去哪一个啊？啊？要死的鬼！你一定在外面要赌钱的吧？没有豆子，就扒拉一袋黄沙。敢来骗我哟！小龙小龙，你好丢人那么大，不该上街去斗钱。
前将我骗那么狠，不打灯壶真不灭，不打灯壶哎，嘿嘿嘿吼啊，真多年那么寒。老婆不要将我怨，我今年连礼不斗钱，等到明年时运转，斗不唱上半本那钱，斗不唱上哎，嘿嘿嘿嘿哈，半本钱那么哈。你呀，你到现在还讲这种话，不打豆腐我看你拿么东西过年呢？哼，我还不一样的过年，哪个还能在年外头等着。好嘛，你有本事你给我嘛。哎呦，我的个妈妈，真是急死人喽。哎呦，急么死急么死噻，我有办法。你有没办法噻？我去找三叔公借一点。你急。三叔公啊。啊，我找你老人家借点豆子。是哪一个借啊？我王小龙。你这个东西又好气又难做，借人家东西又不还，不借哦。不借就不借，你许多的啰嗦。老婆，三叔公刚他家里豆子都卖掉着。你怎么干的啥？我是我王小乐找你借一斗豆子。哎呦，刚你一借就行了嘛，平时呀你好吃难做，借人家东西又不还，人家正好再借给你哟。哎，不把我搬出去呀，那还不着我。我花把你给搬出去？嗯，我来搬。哎哎哎，做么事啊？搬出去吗？哎呦，又是你鬼爷，我叫你呀把我名字搬出去，哪个啊叫你把我的人搬出去噻。那你有没有讲清楚？三叔公啊，你又来做么事啊？我找你老人家借点豆子。是哪一个借啊？我老婆借哦。你老婆借啊？哎，好吧好吧，那门后有泡好的豆子，半嘎去磨吧。啊，嘿呀，还真行啊。哼，这个老东西也是个火神菩萨投胎，三只眼睛看人。借来着吧。借来着。你现在是十一个人上街站两边，人五人六的。去你的，他摸我走。能善，看你能善，这一下要求我了吧。我说你太差，太哎呦哎呦哎呦，去压住摸着，去压住摸着，哎呦哎呦，错手是摸压住撅哦。哦，摸压住撅。来来来，我给你揉揉，好了吧？好着，把墨绳拴起来啊。哎。叫到火里去了，赶紧，错着，是火呀，要到安静里去着。来，安静，安静，我给你吹吹。好了吧？好着。快摸啊！哎，老婆哎，我来问你哦，是默默的轻巧还是夏末的轻巧啊？当然夏末的轻巧啊。老婆哎，我今天在街上跑了一天，好累着，哎，我两个换一下子，你摸我下过好噻。好，就依你。老婆，那我下着啊。哎，你怎么一下子到啥啊？怎么下？一次呀下一二十里的样子。一次下一二十里呀。一五
一十、十五、二十三，哎，还多三颗。照你这么下，三十晚上也下不好。那到底怎么下啊？就那么抓一把，就照着。哎，老婆，这怎么老是打人噻？你下歪了还嘛？你要再拉个空子，你下哪个啊？叫你上上下下乱打。哦。哎呀呀呀！不照不照不照，老婆，还是我摸，你下吧。啊。哎，你不是要做便宜的事吗？哎，不好，老婆，不好，不好着，赶紧有鬼呀、啊，有鬼呀、啊，有鬼、啊！鬼在哪里？是？有，刚才没有听到吗？哎，又是你鬼呀、啊？那是墨子喷的香。啊？哎呦，把我魂都喝掉着。墨子喷的香啊？放点水呀，就不香着。不想了吧？真不想了。耶，怎么搞的事？老婆呀，人家过年大刀斧都热热闹闹的，我家里倒好，冷皮单秋的，就像死了人一样哦。你还有没热闹啥？老婆，你唱一段嘛。我没有心思唱哦。你不唱我就不摸。不摸，不摸你就没得气。嘿，老婆，你唱一段，我发狠的摸，怎么样？我唱一段，你就发狠的摸。发狠的摸。那我唱么东西啥？你唱。哦，对着，去年正月十五上你娘家坟。嘿，去你的哟，上我娘家门。哦，对对对对，哎，你娘家门，哎，听你姑嫂二人在那个房里唱什么？捧个包。捧个包，哈切，是老元宵，老元宵。对，老元宵，就唱那个老元宵。那我唱，没有人帮腔吗？我来给你帮腔吗？好噻。正月里那么雨哟，是新年那么呀哟，家家呀。哎呦，老婆哎，我肚子饿着，你高天给我吃吃。哎呀，莫话，你在街上啊，还没有吃饱啊，到家里还要紧呀。老婆哎，你高天个汤给我喝下去，我发狠的莫，哎。好事，我去打几个鸡蛋帮你吃啊，吃过着，你要好好的莫。哎，我一定好好的莫。我老婆她仗着能干，人家都信任她，把我王小楼啊都给看扁着。今天我一定要想个办法把这个脸给她搬过来。对着，趁我老婆烧锅不在这里，我加码的整整架柜给左右邻居听一听。老婆，过来，过来！我还能气掉你呀？啊！我来问你，你跟三十公讲么话？啊！嘿，怪事！我头一回借豆子没有借到，二回挂你的名就借来着。哎，我小楼可是你说的那么坏啊？嘿，真没有啊！你在外面把我搞的是一钱不值，是又抖钱又怕老婆。你刚才，你刚才，
我小喽哪号不如你，哪号又怕你这魔话？三十公传话传错着，嘿，三十公那么大年纪传话还能传错？你看他还当面扯谎。今天我非要好好的教训你这个奶奶，我打你这个奶奶，我打，我打，我打你这个奶奶，我打。哎呦，快着，不得了着，这好容易接点豆子，你要把他打反着，你不是诚心要摸我吗？走，跟我到三叔公家评理去哟。老婆，你不要教嘛，三叔公会听到的。听见，听见又怎么样？走。老婆，老婆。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！你不想过年呐？我也不想过年了。老婆，我不跟你过了，我就找三叔公评理去呀。哎呀，老婆，老婆，老婆。哦吼，西瓜糖水坏糖着。我不去把三叔请那么好，他要哄我两粒粉，他要哄我哎嘿嘿嘿嘿哈，两粒粉那么哈。小楼一人怎么过那么哈，打个主意吓吓他，打个主意哎嘿嘿嘿嘿哈，吓吓他那么哈。三叔公没有来，对，我先假装吊紧逗逗他玩，等他气消了再说。哎呦妈呀，吊着真吊死的。哎，对，吊后面不死还不疼。来着，三叔公不在家，算着我收拾点东西呀，回我娘家去。他没有看到啊。哎，对着我端到门口吊，他就能看到着。来着，小楼啊，小楼，小楼。是想来劝劝你耶，想为你好吗？你怎么就死了呢？我的个小楼，我的个天！才打的鸡蛋他也没吃。对了，小楼生前最爱喝酒，我去拿点酒，一把敬给他。嘿，快，有酒货还有鸡蛋去，就是少点菜。来着，头杯酒。
酒怎么没有这？二杯酒。少了一锅，小乱贼鼓着，三杯酒，三杯酒慢慢斟，保佑小楼早晨歇，保佑下楼。早晨先不喊，刚才筷子是横方，现在成直的了。小楼哎，小楼啊，你莫要怪我哎，这家里呀没有钱把你买棺材，我啊，我只好用火把你给烧得着。哎呀，老婆，你不能烧，我没有死哎。小楼啊，你假装吊井黑乎我啊？吊井好哎，有酒喝，还有鸡蛋吃，就是烧点菜哦。我还是走的好哎。啊？哎，老婆。我走。老婆。你让我走啊。老婆，我是和你闹着玩的。我刚才看你生气，拉都拉不住，我这个办法还可以给你消消气嘛。那我问你哟，你还活不活酒啊？不活着。那还赌不赌钱呐？不赌着。小楼喂，自从嫁到你的家，朝朝暮暮把心杀，朝朝暮暮喂，嘿嘿嘿嘿嘿，换先生么哈。精心防止全为你那么好，你吃的都钱不顾家，你吃酒都钱哎，嘿嘿嘿嘿嘿嘿，你不顾家那么好，你装疯打扮都扶我那么好，又装吊颈把我吓，你又装吊颈哎，嘿嘿嘿嘿嘿嘿，把我吓那么好。你思一思来想一想那么好，真对起我的公婆你爹妈，我的公婆喂嘿嘿嘿嘿嘿，你爹妈那么好。老婆好言将我劝那么好，当着我小楼不要你，当着我小楼哎，嘿嘿嘿嘿哈，不要你那么哈。小楼下次再斗钱那么哈，不得好死哎。谢主，冲大豆腐过心哎，冲大豆腐哎，嘿嘿嘿嘿哈。我心也那么哈，thank you.
奉旨献妻。原来驸马您教过了。是是是，酒吃多了，供我娘红心酒汤来。这心酒汤我就不用了啊。哎，身子不爽还是饮些的好。是破女儿身，不给我酒郎一片。
怎知情？事到如今，我就对你是。
走阵，自有许配李兆金，爹娘先平安富贵，无心里世上仅有这等样子，奉旨三章，在神宫怎知民间女苦情，王三姐受寒窑一十八载，刘翠平苦斗了一世楼春，还有前朝英台三三四四爱两生，这都是父母先平爱富贵，女儿不忘恩爱情，我虽比不得前朝贤良女，教父我不私分，公主也是闺中女，难道你不念守贞，教父一片心。是哪国？当今皇帝你父亲不是君王传圣旨，不是刘大人做媒人，守贞总有天大胆，也不敢冒昧进宫门，真情实话对你讲，万求公主息思忖，无聊公主罪该死，念我舅父一片心，公主饶我父亲命，这不枉你的恩，你撒下甘露张苦也显得芳名天下闻，倘若公主不肯让我的进阶领罪行，至死守贞心无怨，祈求放出我父君，只要我父能有救我做死九泉呐、
这杀也杀不得这柳，也柳不得这边鱼或是好。凤芝，死到日今，你哭也无用啊！我好命苦。凤芝，民女倒有个两全其美之策，快快讲来，我还跪着你。哎，起来，谢公子。既然如此，你我去至后宫，共赏良策。